Hello， 各位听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天台中的博勋，我是詹宇。哎，我们今天有一个大来宾，特别大的来宾来到现场。对，那个在 YouTube 的观众就会看到了，我们的李刚导演，欢迎刚哥，欢迎刚哥，詹宇好，博勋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我们今天因为是适逢中秋啊，今天是中秋节当天，对对对，在录影的当天呢是中秋节，所以我们要准备一些小点心跟大家一起来过节的感觉，过节的氛围。这一次特别是想要来跟大家聊聊，我们有一个很棒的剧，是什么呢？是什么呢？时光脑手香，时光脑手香，对，我的阿爸和卡桑，我的台湾爸爸跟日本妈妈。阿爸跟卡桑两个文化的结合，对对对对，跨国不稀奇。我觉得这个故事比较，因为它是战争才会发生的事情，对，不是战争，跨国联姻没什么了不起啊。啊，是跨国，它因为是侵略跟打仗嘛，是敌对的关系啊，那个关系就很尖锐，对。所以就是国际的局势跟家庭里面的这种，对对对对，会带来的影响，对啊，它有。文化认同啊，族群认同啊，阶级啊，男女啊，世代啊，各种冲突都有，而且战争才会有那么大的落差，跟那么大的戏剧张力啊。对对对，是。蛮好奇，就是为什么刚哥会想要做这一出舞台剧，或者是为什么会想要用舞台剧的形式来呈现？没有啊，就是我现在也快70岁了嘛，那从50岁开始就是，我觉得每一个十年都会有一个心理生理的差距啦。我到30才写剧本，我进这行比较晚，以前做生意嘛。那到40才拍第一部片，当导演，然后等于算是做到电影的核心，就电影是怎么做出来，它上中下游是什么。而且那时候电影是解体的嘛，那个80年到2000年90年啊，大概90年开始到2010左右，中间那个20年，大概国片是死掉的状态。我就是那个时代的导演，你就要自己从上游做到下游，自己编剧，自己当导演，自己去找钱啊，自己请辅导金，然后自己要去发行推广，所以从头到尾要自己搞。那这个时代背景，为什么还要做这件事呢？每个人会做这个事不太一样了。我是航海系毕业的，毕业之后，我念航海是因为我们那时候戒严嘛。你现在哪个小孩没出过国？那个时候还没有开放观光，多想出国啊！唯一能在当兵之前出国去玩的只有航海系，要念5年啊。那个我就是要自由，要什么那个要啊？那戒严的时代，其实不酷啦，你船员的生活空间是船，不是海啊，就那个生活空间更小。其实不是你想那么回事，可是毕竟真的到过国外，这样出国去玩，那跑船那段也对我影响蛮大的。就那船也跑了，也体验过了，我就是受够了，就不要再跑船。那后来做生意很快赚到钱，做贸易啊，做什么的，然后钱都赔光了，赔光了，这个故事很长了。赔光之后，我就开始。写小说，小说也写不出个名堂。我还是文人的底子啦，从小我们那时候没什么娱乐嘛，就看电影、看小说、打篮球嘛。那小说写不出个名堂，李安就正好那个时候得奖，那时候台湾电影很不景气，开始有优良剧本奖，他就是第一届的第一名嘛。他一个第一名，一个佳作，就是《推手》跟《喜宴》，然后终于找他拍片，他的路是这个样。那我那个。小说写不是为名堂，我看到他那个得奖的那几本，那10本，当时选10本，现在好像也是10本。我看一看，我觉得我比较适合剧本的格式，而且看了这样就可以得奖，好像也不难嘛，就写。第一次写没有经验了，听说差一点得奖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瞎写一通，然后后来又隔了2年吧，那时候刚刚开放探亲嘛。台湾民主运动啊，解严嘛，开放探亲，陪爸爸回去探亲，回来之后就写了，感触很多，就写了一个剧本叫《新老三游记》，大概1-2个月写完了，那真的感触很多。台湾的老爸爸带台湾的小儿子去看大陆的老儿子，很荒谬的一件事情，这样。那个是积了40年的因，那个礼拜是果，
这种东西其实最适合做电影。嗯，那我就写了剧本，结果当年就得第一名嘛，优良剧本第一名。第二次投稿就是后来改编拍成那个《今天不回家》，得了亚太影展就最佳编剧嘛，就开始出了点名。那时候正好就解严嘛，以前是老三台嘛，后来就开始有那个 cable 出来，雨后春笋谈话性节目，然后我就当时是第一批就组织节目两年，那两年蛮精彩的。可是我不是艺人个性，我不喜欢主持节目嘛，我喜欢做东西。然后那时候电影很不景气，开始有那个辅导金，我就第一届的第一名，就是拿到1000万的辅导金，然后开始我中年了。你问我为什么当导演，我就中年了，真的很有点中年危机，很想留个东西下来这样啊。我就下来当导演，拍了第一部片，然后就回到我刚刚你问的那个整个电影非常不景气的状态。是到了2009-2010年的电影有点起色之后，就开始当，我还到大陆去制作一个连续剧的。回来之后我就开始做监制，你想把这台湾电影那个整顿起来，你电影不是一个人的事情，它是一个工业，一样跟任何产业都有上中下游嘛。那到50岁之后就开始会你有一些经验能力资源，你就不是在找东西去拍了啊，你是有话想说了，因为你有些能力了。所以我不是要拍给人家看，我有太多的问号。你到了50岁，你对生死存在、国家信念，甚至婚姻什么，你有太更多的问号，你要去找答案嘛。我就想留点东西下来，就找拒绝简化跟追求纯真嘛，总想做这样的事情。你想打破那个商业跟政治的惯性，还有知识啊，就是，所以我花了8年时间做了那个雾峰林家的故事，用台湾这个雾峰林家去做台湾，去看台湾200年的大历史，我把它做成个纪录片，一定要留下一些非政治、非商业，这个惯性的东西，你不留就没有，你不留将来就是商业的东西跟政治的东西。那你要做，只有用基金会，就是我自己找钱啊，那他不是为了名为了利的，他认同我理念的啊，然后这个自己找钱自己制作，才能选择自己要想要做的内容跟形态啊，然后自己去推广，跟教育界合作，只能做这样事，所以我成立了基金会。那基金会当年2015年的时候成立嘛，到现在10年了。那我当年就选了那一年多的时间，选择了4个题材，另外3都是跟台湾这个历史文化有关系的东西，是我真的想要知道的东西，还不止从台湾没有颜色的看台湾，你要从世界看台湾。另外3个都做成纪录片了。那这个题材呢，它跟我为什么会把它做成舞台剧，因为我做雾峰林家还是有些遗憾的，就是历史都是男人跟胜利者在讲的，我没有时间做雾峰女人的故事，雾峰林家的女人的故事不会比男人差的，就那没有时间做。有一个我相当有感觉的是关于台湾历史这一块，就在台湾普遍我们现有的这个价值观呢，或是教育体系都并不是认为了解自己的过去、了解历史这件事情很重要，那这都是因为我们并没有看见它的价值，因为我们不知道它可以做什么，可以带来什么。历史我觉得最有趣就是说，你发生事早就发生过了，然后它就是个故事。你所有现在的事情，你从前你都可以找到轨迹，而且历史不是说去背人民背什么东西，而是你是他，你该怎么办，那就有趣了。我觉得我对历史有几个，第一个我对历史有兴趣，就是数学、物理、化学，我虽然念理工的，我真的没有兴趣。我大概有那 ADHD， 就是那个注意力不集中跟过动，因为我没有办法集中，很快我去集中，数学、物理、化学要这样的东西。那你右脑的世界是相对的，没有标准答案的，是这个社会的、哲学的、历史的、心理，这个东西没有标准答案的。
你历史呢，我们是右脑当左脑在教，被好人坏人被碾压，当然无趣嘛。那我开始觉得，就是我只有历史让我接触到故事，这个就有趣了，所以我对历史特别有兴趣。然后我觉得历史我有改观哦，有三个阶段，就看几本书有很大影响。第一个开始改变是那个看那个李东方的《戏说三国》，他因为他是说书的人，他靠演讲赚钱的人，那当然是个历史大学者。三国我们从前在看也是忠啊奸啊什么《水浒传》什么都是这样概念，他就会讲人物跟他的处境跟他的个性，人都有不同的个性啊，不同的处境，他就有他的困境啊，他怎么解决这个事情，那就是故事。哦，那个我觉得真有趣，重新看他那个三国就有意思这样。那回到那个刚刚还是回到怡亲庙吧，还是回到要不然从女性的对对对女性的观点，当时找题材，他这个故事吸引我呢，就是我刚刚讲怡亲庙，就是他不知道为什么他爸爸当年那么不快乐这样。而且我对大家族特别有兴趣，怡亲庙的就不知道为什么爸爸那么不快乐，所以他在搬家的时候，他长大之后搬家找到一个箱子，里面有很多他爸妈从前的情书啊、日记啊、照片，慢慢拼凑，大概知道怎么回事，他就写了一本小说叫这个《我的箱子》，就那箱子的秘密，有文化认同的东西啊，有这个食物的记忆啊，还有他家族发迹史啊，什么杂七杂八一大堆，其他我都没有兴趣了。那个我觉得八点档都有这样的，就最有趣就是他爸妈的故事。其实他很多东西是帮他妈妈平反的，他爸爸就是十岁的时候就送到日本去念书，当时有钱人才能送到日本嘛。他很文青，一年有好几个月在山里面自己过的，他也不喜欢做生意，然后那个要受军事训练啊，当然战争嘛，就要效忠天皇的，最后十七岁日本战败了，被遣送回来念了两年那个台大地质系，因为他们家挖矿的，念了两年地质系。他是左派的，这有意思的。他们家极有的，当然大资本家嘛。那个在政治要怎么选边啊？那个，然后那个，他是左派的，很浪漫的一个人。当时读书会呢，开玩笑抓到是要枪毙的，他就逃回日本去了。十几年之后娶了怡亲和之，出身很低。他照理讲应该，他们家那个大家族长子联姻是多重要的事情啊，就。居然娶了一个就是阶级差很多，就差16岁。他有很多心理状态，我觉得就是我想去挖的东西。然后呢，很快就怀孕了，怀了怡亲庙就回台湾。他这辈子唯一能做决定的事，违背爸爸意思做决定的事，就是这件事情。因为又是自己骨肉，家里不能不认，然后就长子联姻多重要，就娶了这世界上啊，没有什么日本人、中国人、台湾人，世界上只有两种人，就有钱人跟没钱人这样。就然后到了台湾之后，这家族就是门不当户不对嘛。我觉得这两个人有意思，我就讲只有战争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你这个两个是交战的国家，而且还有强弱的问题。他是一个绝对强势的国家，来到他的占领地、殖民地。这个是强跟弱的关系，他又是到地方的这个首富家里去当个小媳妇，男人那是国的认同，女人是家的认同，男人是一心想做日本人，做不成日本人的台湾人，他灵魂上根本就是个日本人这样，那个认同的问题嘛。那女的就是一心想要做台湾媳妇，就是做不成台湾媳妇的一个想做台湾的日本人，说不成那个台湾人的日本人，这太有意思了，充满了国族认同、文化认同、阶级认同、男女的世代的各种的冲突，这个精彩。可是那个剧啊，跟电影做不来，这个东西太大，五大家族，那个我太清楚是阿昭为什么要做纪录片做成这样。你要做一个，我开玩笑，五大家族，你怎么成色？这你做商业东西都是从回收你才能投资多少钱啊？那个你绝对没有办法回收的。文艺片这样一个东西都没有办法做，而且做内容的能力我太清楚，那个东西很难做。而且它是个戏剧，你做舞台剧好处，你可以比较是，当然你不能离谱啊，
可是你比较可以编故事，时空的转换啊，成本的问题啊，还有观众的问题啊，各种形态的问题，我觉得他舞台剧是合适的。所以他就变成是舞台剧了。那舞台剧就有舞台剧的困难，制作啊，跟着整个那个请场地啊、申请啊、行销啊，这个东西就要跟舞台剧的这个世界合作的。所以它变成这个长相。舞台剧不像电影，你拍完随时可以放。舞台剧你就得一遍一遍的去请场地，那观众也有限，你希望多一点人看，就得一遍一遍演，请场地，再到筹备，再到宣传，都要搞个两年，大概才能演一次这样。哇，这样听下来其实是很好奇对于这个家族的故事，因为我这一代的人或许比较少去认识到台湾的七大家族，听有听过，但不太清楚说他当时对于整个台湾的社会经济的影响。我再补充一下，就是说你要打破这个东西啊，台日情结是台湾最深层最复杂的东西。其实它并不复杂，它都是人性衍生的东西。只是以前我们听的、看的都是政治的故事。我讲这简化的问题。舞台剧，你面临的很多问题，跟电影那个产业是一样的东西。它场地有限，你国家级的就是三个嘛。你要申请要请是请明年的，今年都已经排满了。然后它的顺序呢，你第一个一定当然是。政府要什么东西是政治优先啊，就是啊，那第二个是那个要跟国际接轨啊，这个要跟世界看得到这个，所以一定是国外大型的，什么狮子王啊或者什么之类的东西。第三个是比较是大的剧团啊，当然大的剧团它要维持也很困难啊，它有它的困难这样，所以它东西它没有办法跟剧本就搞两年，它要买现成的。剧本或者改编电影或者什么东西，或者做得很综艺或者很文青之类的东西，那他长相就会那个样子，他比较好请场地。那剩下最后大概剩下10%吧的 space 才会放出来给大家去申请，所以请场地就很困难。请到了场地，你才能开始筹备。我讲，我第一次演出，我是基金会，我不是剧团，请场地就很难。我第一次是在那个城市舞台。演出真的很轰动，所以你要打破这个商业跟政治体制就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。而且他，你舞台剧传统的就会有这个就很非典嘛，它不是台湾平常会养成的观众会去看的东西。历史，台湾谁听历史？年轻一听历史，大家就跑掉，烦都烦死，就是政治那套东西这样。那历史你就要打破那个传统的。你后来看，我们现在看的都是这样一票一票，晚上还去当酒家女去卖票，这样你来看的年纪都会比较大，或什么东西就，他就不是平常看舞台剧人会看的啊。这个就是第一关的困难，知道吗？还有就是他，我看台湾舞台剧也看了几十年了，一演三个钟头，一晚上三个钟头，中间休息15分钟，然后对我来讲，他都是停在那边在表演。它没有故事的推动，要不然我讲的，要不然就是很综艺或者很文青啊。我真的一个晚上我坐不住这样，所以我把它做成非常电影的中间没有休息，就两个钟头。它是电影的情节跟情境啊，有故事的推动，它就很顺畅，跟看电影一样很有意思这样。我自己看了那个介绍跟那个预告片，其实这是我记得预告片大概只有30秒，但是我很感动，就是中间的一些。